您好，我有个问题想问大家，如果您的知识产权不受保护的话，您可否知道您将面临多大的危机呢？什么是知识产权呢？它包括工业产权、版权。工业产权主要包括专利权、商标权、外观设计等，它们都需要经过注册申请。而著作版权直接提供法律保护，自作品创作完成之日起。专利顾名思义就是专有的权利和利益，是授予一项新发明的专有权，可以保护产品或过程或两者皆是。说到这儿是不是有些费解？让我为您详细的说明。如果您创造了一种超越现有技术的新技术方案，而在公开之前您就可以通过申请注册您的这项发明，从而获得专利权。一旦您的发明在申请专利前被公开于众，那么这项发明就缺乏新颖性，从而导致您的专利被撤销或判无效。也许很多人会有这样一个问题，为什么要注册专利权呢？专利权可以保护您的发明免受任何侵权者的侵害，并赋予您对自己新的发明具有专有权利。一旦受到法律保护，它的有效保护期为20年。专利权是一种宝贵的资产，因为它降低您公司的法律成本与风险。如果您已决定申请专利，那么下一步您将做些什么呢？我们的专家团队将会在全球性的数据库上进行相关的检索，以确保没有近似的发明。之后我们将为您起草专利说明书，专家团队都是经过专业培训、具有资质的专利人员，他们将会深度地了解您的发明技术以及要求，并将充分应用在您的申请提交中。如果一切顺利的话，您将收到为期20年的专利注册证书，但是您需要记得必须每一年缴纳年费。您可以考虑注册您的产品设计，通过工业设计法来保护自己独一无二的产品设计，其中包括了形状、图案或其组合。一旦您的设计经过审查与注册授权后，颁发的注册证书将拥有长达25年的工业设计权。另外，请大家切记，不要在申请之前公开您的新设计。注册商标也是另一种具有价值的知识产权资产。商标用来区别一个经营者和其他经营者的商品或服务的标记。它是您公司最宝贵的无形资产，所以在此提示大家要通过注册来保护您的商标。商标依照优先权具有先到先得性。如果您的商标符合注册条例，您将获得商标注册证书，其期限为10年，并且需要每10年续展一次。与此同时，我们也需要保护自己的著作权。著作权能防止他人侵犯作者的著作权益，它可以保护作者在有生之年或过世之后长达50年的作品。通常著作权保护的作品包括文学、雕塑、音乐、戏剧作品，甚至是计算机软件等等。虽然说著作权或在作品完成后自动生效，可是我们还是强烈建议您向该国的版权局登记，因此拥有著作权的作品将会受到全面的法律保护。您可以与我们资深的顾问谈谈如何保护您的知识产权。马来西亚、泰国、印度尼西亚以及中国吹骂土有名手丰年将为您提供最专业、有效、诚信的服务。欢迎大家浏览我们的官方网站。